家平身免礼，谢王母娘娘。福禄寿三星驾到，福禄寿三星，祝贺王母娘娘万寿无疆。平身免礼，谢王母娘娘。哎，金鱼妹妹，今天御园为什么这么热闹啊？小金龟啊，你不知道啊，是王母娘娘寿辰吗？拜寿年年都有，吵死人了。哎，你看下界凡间干什么呢？奇怪，凡间怎么搞成这个样子？这是凡间天旱不下雨，农作失收，人就要饿死了。我们瑶池不是有的是水，为什么不拨一点下去来救救他们呢？我不过是天空的玩物，哪能管得了这么大的事哦。
醒醒！慢慢吃。还要给我一点呀！我还给我一点。你们都拿去分了吧。今天是皇母寿辰，胆敢在凡间兴风作乱，逆天而行，你知不知道罪无可恕啊？启禀王母娘娘，小金龟擅将瑶池仙水降下人间，违反天条，应当何罪？你这个大胆小金龟，你这么做可知罪吗？王母娘娘，下界遭旱，民生太苦，祈望大发慈悲，悲苏民困。遭旱下界乃浙江地面，你这么做是妄赐甘霖，无意逆天行事。金甲神，快把他就地阵法。临法旨。慢。南海普陀观音见驾。兜率宫太上老君见驾。祝王母娘娘圣安。两位尊者为何阻我整治金龟？小金龟为拯救万民，律犯天条，应罪无可恕，但情有可原，望圣母娘娘饶他一命。老朽有个折中之策，不若将小金龟贬下凡间为人，等他多行善事，普度众生，他日修身归道，以了此宿国，不知王母娘娘意下如何呢？好吧，既然两位替他求情，那就悉从你们之意，他下凡一事也由两位处理。谢谢王母娘娘。嗯。在下告辞。
谢大仙救命之恩，不知两位大仙要派我到什么地方？事源于浙江，你应该下凡，让他降生于该处。希望你此去下凡之后悟你本性，将来好指引众人百姓归道。功成之日，我会赠你道行千年，使你早成正果。为救万民，死而无悔。但我下凡之后身上金甲，请大师替我保管。理所当然，我跟太上老君自会帮你好好保管。两位大仙，我还想知道一事，不知道我会降生在什么人家？人降生之家有千姓万户供养，出生之日还有两位大将替你守门护法，绝不会亏待于你。去吧。下雨了，我们快走。好。你让一让，快了，快了，孩子一生下来就没事了啊。雨怎么下得这么大？哎，到那边躲躲。好。两位将军，这雨下得这么大，不如先到寒舍去避避雨再走吧。啊。啊，是我老婆，我老婆在生孩子呢。你等等啊，等等。哦，稍微等等就行了啊，就行了。等等。此子出生，由我们俩把门守关。将来长大成人，必成大器。对呀、啊，太巧了，不简单呐、啊！你们看，是个男的。这是你第一个孩子？不是，这是第二个。第一个叫黄初喜，比他大一岁。哦，对了，将军，你给他起个名字吧。就叫黄初平吧，好吗？黄初平，好，谢谢将军，谢谢将军。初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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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初平。你怎么不下来拿饭？肚子不饿啊？给你，小兰，谢谢你啊。今天怎么这么多啊？我进厨房拿的时候，刚好没有人在，我就偷偷的多拿了一点给你。为什么？人家怕你不饱吗？哎呀，差点忘了，我要赶回去了。什么事啊？听说大少爷从城里回来了，再见。再见。那个女的是谁？少爷啊，她是老爷新买回来的丫头。哦，少爷，你心急什么？老爷在厅里等着你呢。嗯，
快叫他过来。哈哈，小兰，小兰，小兰，少爷要见你。少爷，他在哪儿？他在偏厅等着你呢。走啊，待这儿干嘛呀？快走走。少爷，小兰来了。少爷，你找我有事吗？来，让我瞧瞧。嘿，你听到没有啊？少爷叫你过去呢。来来来来来，快点，快过去啦，过去过去。少爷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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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噜噜噜噜，噜噜噜噜。来嘛！哎呀，你长得真标致啊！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小脸儿，哎呀，哎呀，你真漂亮！这小脸儿，哎呦！搞鬼，出去看看。是。周炳哥。哦，原来是你在搞鬼，你怎么钻进来了？我是来找羊。羊儿跑进来了。嗯，你胡说，这后门明明是锁上了，难道这羊儿会飞进来？哎哎，找到了，你看在这里啊。看，小兰，跟我把羊抱回去。啊、我们走。走。他妈的，让黄初平这个小子破坏了我的好事，真是气死我了。奇怪啊，后门明明关上的，那些羊是从什么地方跑进来的呢？真邪门了。总管，把黄初平撵走。你有什么办法？有，那太容易了。明天等他放羊的时候，让他们几个去把他的羊偷走，然后让他赔钱，赔不起就让他滚蛋。少爷，羊掏回来了。他妈的，你们抱的什么东西？羊啊，羊，全都是石头。啊，这怎么回事？总管，我们现在怎么办呢？我们过去找他。你们还抱着这石头干什么？还不扔了他？哦，走吧，走，走。把他给我叫起来！是是。喂，起来！快起来！妈，睡觉。啊！大少爷，好小子，我家请你回来放羊，你却在这给我偷偷的睡觉。楚平，你这也太不像话了吧！来人呐，来，给我打！是。妈，睡觉！别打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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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！哎呀！放手！不要打！小兰！
里没有你的事。你们还站在这儿干什么？还不给我狠狠地打？要打就打我吧。不要打了，停手！管家，要是这么打下去，会打着小兰的。我们走，走啊！哎，算了，别打了，走了。好的，走走。你没事吧？初平哥，黄初平。黄初平，你本是天宫的金龟，降世下凡，若只靠仙人护佑，恐怕难成正果。你应该去找位道高之士，苦心修炼，勤读真经。非常明，明者明，非常明。道可道，非常道的意思，就是假如道，道可以说出它的具体形状，那么它就是永恒不变的道。明可明，非常明呢，就是。这是我们道教的学说，大家一定要牢牢地记住啊。至于有，乃是万物之根本，为了有，万物才能产生。小兄弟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晚辈黄初平，是前头丹溪人士。你干什么来了？这里是讲经修道之所，自然是问道而来。道乃是玄之又玄，众妙之门。你要问的是什么呀？是天地还是人？继承下问，观主您就听清楚了。我身在地却非人，我命在我不在天，只待功成九九转，丹成跨鹤上西天。乱讲！这里是道源之地，岂容你在这里撒野？出去！快出去！出去！快走！看什么？快回去修炼！黄初平，黄初平，你已经找到修炼之地了。
观主，弟子依照您的吩咐前来受教。我没有吩咐过你什么呀。观主在弟子背后击打三下，就是示意弟子在今夜三更之后由后门进来参见观主。黄初平，我就知道瞒不过你的。初平身陷魔障，还求观主指引。黄初平，你虽然身堕俗世，但灵性未泯，只要再下功夫传得我到三位，自然能再复自在之身。你呀，将来的成就会比我大。弟子望求观主赐教。嘿嘿，你灵自天来，早具身根，我无能再授予你呀。哼哼，这里有本《灌宝藏赤松金经》三卷送给你，我希望你能够深研真意。由明天起，你就留在灌后北山山洞之内修真习道，一切生活所需我会派人供应，希望你不要自堕魔障，半途而废。衣食虚患，食不足盈，虽有盈求之事，莫生得失之心。他们怎么了？他们都过世了。初平，现在只有我们兄弟二人了，快点跟我回去安葬二老吧。不，小弟有重任在身，不能跟你回去。你在说什么？啊，你。请哥哥息怒，求你先厚葬老人，待我功德完成，再为双亲找到。你这个不孝逆子，居然说出这种混账的话，你简直不是人啊！你说。哦，我明白了，我们黄家久在要饭，你觉得是对你屈辱，对不起你，是不是？你不要忘了，爹娘辛辛苦苦把你养大。现在他们去了，你连看都不看一眼，你良心何在呀？哥哥，你听我说。我不听，从今以后我没你这个弟弟。嗯，那些羊呢？哥哥，你不要再跟我说了，快把羊还出来，羊是人留下的。
小兰，你怎么会找到这里来？自从你不辞而别，我已经找了你好几年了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前几天碰到了你哥哥，他才告诉了我。哦，找我有事吗？嗯。你从前不是跟我说过，我们长大了一起生活，做一对好夫妻。我现在已经离开刘家了，跟我回去结婚好吗？小兰，一别多年，我已经抛身向道。过去已经过去了。你还是回去，找一个比我更好的伴侣吧。初平哥，你……小兰，道经有云，凡事不可强求，我心已决，保重。初平哥，初平哥。师兄，道尊有请。道尊，弟子黄初平敬叩道尊圣安。啊，初平，你留在北山二十年，习道如何呀？启禀道尊，弟子经已悟道，尚未入真。啊，你道悟何处？弟子已经算出，今天是道尊驾鹤归西之期。这还不够。上启道尊指示，修真之途多端，若未得其法，有如水底捞月，大海寻真。目前你要走的道路只有两途，弟子愿知其详。第一途，你要极缘见观，以那万千苍生向道，造无量功德。另一途呢？另一头是你要独自云游四方，完成八百善事，行造三千功德，才能够善随得满，道随得生，乃可丹成了道。以道分之意，哪一途好走呢？自然是第一途了，但需大量金钱方可见观纳道。请问钱从何来呢？钱就在你的手中啊，凭你现在的功力可以点石成金，不妨你可以到外面去试试。去呀。弟子有句话，请教圣尊。谨问无妨。那黄金能维持多久才还原呢？三千年之后，它就会重新化为原石。这么说来，弟子以一己之私，疑惑三千年后得此金之人，非道者所应为之事也。有禀道尊，弟子还是捡云游积德玩道。我早就知道你会这样挑选。由明天起，你可以离开北山，到四方积德修善，得满之后，自然大道丹成。弟子敬遵教诲。
主归西了！观主归西了！观主归西老大爷，您是受了风寒，不过不要紧，我这里有急药，你把它拿回去煎服，吃了就好了。哦，那太谢谢你了。双天宝，慢着，你看看，我这是什么牌？至尊宝，请你把手拿开吧，这些都是我赢的啦。哎，再赌啊？啊？哎，你多下点啊？我没钱了。您可以借给我五两吗？我改天还给您的。笑话，没钱赌什么？你还是赶快回家去拿吧。我家里现在没钱了。那我教你一个办法，回家把你老婆押到醉红院去，就可以换回几十两了，一个转弯就可以拨回来了。家无粒米，这种日子你怎么过得下去啊？龙大娘，谁叫我嫁了一个烂赌的丈夫？若不是为了这个孩子，我不如死了算了。太不像话了。大娘您来了。你再不要打什么主意了，家里能卖能当的都让你拿光了。哎，老婆你不能这么说呀，人会转运的嘛。那我今儿就赢钱了，我准备带你出去吃顿好的，给你买身好衣裳。哎，来来，交给我。那给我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这孩子呢就交给大娘。哎，大娘，哎，麻烦您帮我照顾这孩子啊，回来再谢您。哎呀，谢谢啊。哎，走吧，走，我不去。走啊。哎呀，哎呀，进来进来嘛，别怕嘛。哎，老板娘，哎，是这个，您看看，这么快就带来了。是啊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哎呀，你别管了，只要您听我的话，包你有吃有住。哎，怎么样，老板娘，值多少钱呢？给你20两吧。你这个赌迷心窍的人，怎么把我买到这种地方来？你还有良心吗？哎呀，老婆，你听我说，我只是搏一搏，赢了马上把你赎回来。好，20两，给钱呢。你这个没良心。好吧，来人呐，带他进房去
哭死也没有用啊，快换上衣服吧。嗯，回去。就杀你呀、啊！我今天的运气真不错，又赢钱喽！怎么，全都下了？真有种啊！哎，九点，杀，杀，杀！对不起，你又输了。怎么，都输光了？那还不回去弄点钱来吗？我会等你回来翻本的。你们把王小二找回来，让他还钱。是是是，走。大娘，小二有没有回来？没有啊。奇怪，你们俩不是在一起吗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你们两口子也太不像话了，把孩子交给我，一去就不回来，真是的。把孩子还给你吧，我要回家了。乖。哎，让开，快点下啊！让开呀你！哎，你们找谁啊？我们找王小二，他来过没有？他已经输光了，可能回家去了。你们到他家去找吧。他妈的，我们走，走，来继续玩。来。孽海无涯，回头是岸。大嫂，一死何能解千愁呢？用不着你管，我不愿意做人了，还是让我死了吧。要死很简单，你死了，这个小的怎么办？究竟什么原因逼你走这条绝路？
可否向贫道相告？都是为了我那个没有良心的丈夫，他不务正业，嗜赌如命，为了赌本把家里所有的东西该卖的钱都卖光了，什么都没有了。昨天他居然把我卖去青楼做妓女，为了赌本连老婆都卖了，太不应该了。我们赶快躲起来，等他走近了我们就把他抓住。走，王小二。老板娘叫我把你抓回去呀。干什么？什么意思？你老婆昨天晚上逃走了，你还不知道呢。谁说的？等，我老婆不是来了吗？队友，快追！站住，别跑。站住！探草，给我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妈的！哎呀！站！哎呀！哎呀！这样也马上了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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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小子别跑，别跑，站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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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哎呀，哇，大姐还傻呀，哎呦，大傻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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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，哎呦，哎，不要打了，不要打，我老婆在那边呢，你们过去抓她呀，走。他妈的，你敢逃跑，快跟我回去走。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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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这个这个，哎呦，这个还有，哎呦，哇，哎呦，别说话呀，这你夸他呀，这这我我记得呀，哇，这呀，哼，你们还不快点走。走走走走！啊！哎呀！不要跑，快给我回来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道长饶命！道长饶命！道长饶命啊！小的发誓，以后再也不赌钱了，做个好人。念你知错能改。现在我送你两锭银子，好好回去做点小买卖，快带妻室回家去吧。谢谢道长，谢谢道长。道长，请问高姓大名？贫道黄大仙。黄大仙，好一个金龟精，又在凡间作乱，我们下去把他就地正法。是。站住！大胆金龟精，黄母贬你下凡，想不到你在凡间兴风作浪，你是不是想永不超生啊？看你神情全无悔意，我们上。是
天神，你们究竟所因何事降下凡间，在此围杀皇初平，到底是谁的主意？快把实情相告。启禀大事，此事无人指使，是我们自己做主。大胆乱作主张，还不返回天庭？是，禀法旨。慢慢用，慢慢用啊！谢谢，谢谢啊！慢慢用啊！你还说我呢？你的？说你怎么样啊？你说怎么样？你连账都算不清楚，还想赚大钱呢？一边去！没见过你这样的。道长，您是不是要喝茶呀？是，给我泡一杯清茶来。老板娘，给你茶请。谢谢啊，有空再来啊。哎呀，对不起，道长，不好意思啊。哎呀，小翠，你太不小心了，还不向道长赔罪。无心之失，何罪之有啊？大嫂，她是您的女儿吗？是，哎，道长，你是不是准备进村里去啊？是进村，怎么了？道长，你可千万不能去啊！
村里头正在发生瘟疫，如果染上了就惨了。那村里没有大夫给他们诊治吗？哎呀，大夫就没有，还好来了一位神医，他叫黄初平。只要经他一摸，吃点药就好了。哎，可惜没钱的穷人家呀，那可就惨了。哎，对了，他也是一个修道之人呐。还有这种事？他在村里什么地方？他就在村里，在马财主的医馆里。把嘴张开。没什么事，不要紧的。我给你开副药，你拿回去。那我就放心。用清水煎服，谢谢，每天两次，很快就会好的。谢谢黄神医。请回吧，请回吧。来，这位大爷，请坐啊。来，我给你号号脉。好啊。哎，站好，排好队啊，排好队。哎，有钱看病啊，没钱的回家。别挤呀！啊，别挤，别挤。让我先看。来，你的，你的。带银子了吗？哎，你带银子了吗？啊，没有，没有，回家，回家去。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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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得看。找着了。排好队啊。哎，有钱没有？有。你的呢？这儿呢。好，走。你的呢？啊，我没钱，不过我娘病得很厉害。哎呀，没钱看什么病了？您求求你，我娘病得好厉害。哎呀，别跟我废话了，回家去吧。求求你啊，回去。排好队啊！哎，老大爷。你放心，没什么大不了的病。你回去了，把这包药用清水冲了服用，马上就好，没事的，放心吧。扶你老爹回去吧。啊，谢谢啊，谢谢。道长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我是为了三姓村的瘟疫回来的。到底是什么？我不明白。三姓村的瘟疫是由尸毒泄出而成，我怀疑有人搞鬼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刚才发现河水有问题。有什么问题呢？我怀疑有人把尸水放到河水里头，就会发生瘟疫，村民喝了自然生病。那怎么办？很简单，你把这包药粉放到井里面，病人喝了很快就会好了。你照我的话去做吧。这是什么药啊？娘，道长不会骗人的，救人要紧，你给我吧。哎，小翠。哎呀，哎，道长，你也会治病啊？哼，我才是黄初平，他们冒我的名字来骗人钱财。嗯，奇怪了，为什么这两天一个病人也没有呢？对呀，难道他们的病全都好了？哼，不会的，他们喝了棺材里的尸水，没有我，别人准医不好。嗯，师父，不好了，村口茶馆的钱寡妇，她也能治病了。哦，她是怎么治病的？听说她把井水给病人喝，马上就好。还不收钱呢。嗯，好，你马上带几个人去把钱寡妇的那口井给我封了。是，走。
这包药用开水冲服啊。谢谢。小翠，给他倒碗水喝。好，谢谢，给你啊。你把这包药拿回去，晚上用开水冲服。道长，给您银子。大嫂，你把钱收回去吧，我们黄道长看病是不收钱的。啊，谢谢。半天就是一个道士在作怪呀！啊，你们这帮饭桶啊，这么多人都打不过一个道士，养你们有什么用啊？你说，老爷子，这个道士是有点邪门。什么邪门啊？难道他会法术吗？好了好了，你们别吵了，这件事由我来办。山人自有妙计。小翠怎么还没睡啊？我拿蜡烛给你嘛，厅里太黑了。你不怕吗？怕什么？我已经习惯了。道长，你就这样盘坐着，不躺着睡啊？修道之人喜欢盘着睡的。那好了，你慢慢坐吧，我去睡了啊。你是什么人？玄通道士，你连我黄初平都不认识，怎么可以冒名骗钱呢？你终于都肯出来了，破坏我好事的原来就是你。哼，冤有头债有主，不给点厉害你看看，就不知道我玄通的厉害。哼，旁门左道，一任破案，急急如律令。弟子齐现行，滚！牛鼻子道人，你敢破我的法术，我跟你拼了！人，哇，转，人，哇，人，转，哇，转，人，哇，人，转，哇，人，转，人，哇，人，啊，啊。黄道长饶命，黄道长饶命，黄道长饶命啊！你冒我黄初平行医不算坏事，但冒我之名来骗财就不应该了。弟子发誓，从今日开始永不敢做坏事，专心行医救世。人谁无错，但知错能改就好了。起来吧。
不知观音大师招弟子到来有何指示？黄初平，你周游四方，可曾算出你原籍家乡发生何事吗？弟子道学尚浅，未能算知，望求大师指示。你的家乡浙江，今年乃大旱之年，你理应速赶回去，设坛求雨，拯救灾民。多谢观音大师指示。施威力，南天日当中，冒求甘雨下，三生谢神灵。没有啊，还是没有呀、啊，没有雨呀、啊，还是不灵呀、啊，怎么搞的？出去，初平哥，你已经找到修炼之地了。白子大师，替我再去召集乡亲善信，前往祭坛向后。是。身中诸内镜，动作表形藏，前节并后叶，常住三宝中。求雷公降雨！求雷公降雨！各位善信乡绅，贫道今日再度设坛，祈求上苍降雨急救难民。倘若还不成功，唯有向天求助。太上圣尊，去是留，留也是去，此乃人间事也。贫道最后诵述真经，求雷公降雨。求雷公降雨。无极归一难无道，有救归一难无息。先知一凡人修炼去，唯独我则不修行。若是谨守此经言，世代得福永昌盛。谨守仁义礼智信，皇天不负善心人。若是谨守此经言，世代得福永昌盛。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。敢乱闯天门，还不快快下回凡间。
敬禀天神，贫道因有要事遇见太上老君尊师，烦劳传讯。你还未得道成仙，怎么那么一传讯？快走。住手！诸位天神，黄初平是位得道之人，快将成仙。他来天庭是有要事找老夫的，让他觐见吧。是。弟子黄初平参见道尊。黄初平，你来是不是要问为什么江浙闹旱灾之事？对，但是还问的是为什么弟子奇遇失灵呢？因果是你当年用了瑶池水来救江浙灾民，现今久久之期，瑶池水要归还，再等三年才会下雨。敢问道尊，若然再旱三年，凡间灾民如何？虽然言之有理，可是天意难违，老朽也无能相助，只有你自己才能挽救灾民。望求道尊赐世。凡事有因有果，只有用你的血化成雨点降下凡间。若能救得灾劫，弟子死而无怨。好吧，我就把你以前的金身归还于你。无依归期难无道，有救归期难无期，先以凡人修炼去，唯独我得不修行，今受人义礼之信，皇天不负善心人，若是谨守此经言，世代得福永昌盛。咸鱼，真的是！你们看，黄大仙捐身代为咸鱼，挽救江浙难民呢、啊。